汉光演习这个月要来举行，中共逐年拢会进行一大关的认知作战。国安局站表示讲，中共这届操作假消息是要操作蔡总统演练刀棒甲铁桥。国防部也呼吁民众唔通乱听网络谣言。有专家表示讲，台湾等来面对一个大挑战，就是分辨这寡资讯倒位是对中国放出来的，而且这也影响到台湾应变的材料。国军汉光演习要伫7月20日举行，中共每年会伫演习期间对台湾进行认知作战。5月20日，新港强军会使用24粒东风飞弹消灭美国福特号航艦打击群。有国安局长讲，中共这摆认知作战有2大重点，分别操作蔡总统演练刀棒甲铁腿桥民。专家分析，中共想要打击国内民心士气。汉光演习本来就演练转换指挥所，另外台海经济情况，各国也有铁桥演练的准备。台湾确实有可能因为一个意外事件、一个偶发的事件，导致相当程度的军事紧张甚至军事冲突。所以各国现在要开始把封存很久的撤侨计划拿出来重新做检讨，拿出来重新做修改。假讯息确实是包含了一些比方说流传所谓演习科目是为了外国撤侨、元首出逃，对于攸关国家安全的这些相关资讯呢，以国防部的发布为准。那么不要听信转传这种非官方或者是网络的谣言。另外，对中共下半年研判可能操作选举、制造战争甲和平的选择，专家认为也讲上早。不过，台湾即阵面临一大挑战，就是爱分别出倒一寡是中共官方主导的认知作战，也可能分散咱方应变的能量。台海无平静，俄罗斯支持中共2架俄国护卫舰响亮号、原美号，6月27日出现伫宜兰东澳外海大约26海里的所在，我军在24海里连接区。中共官方媒体央视军事发布，这2架军舰驶军到上海访问，学者认为反制美方意味真高。目的是这个回应这个近期的这个中国一连串的就对这个俄罗斯的这个俄乌战争里面的一些这个支持的这些举动啊，是对这个美国加上其他盟国这个在近期在这个台湾这个海峡这个台周边哈，就进行这所谓的就是这个自由航行权行动的一种这个算是支持中国一种回应的行为。俄罗斯军舰访问中国，日本也真关心。而中国军舰未来是不是联手出现伫台海？学者讲，俄国海军的实力是不如以往，也毋过有排除这个可能性。记者综合报道。